朋友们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咱们冰箱里面积水过多，还特别费电是什么原因？应该怎么来维修？方法呢非常简单，就是一层窗户纸，咱们在家里就能自己操作。咱们这个家用冰箱啊，用几年以后呢，你可能会发现这个冰箱呢，过一段时间里面就有好多的积水。像我这台冰箱，你看，这下面都是水。你用抹布把它擦干净，但是过不了几天呢，它就又满了。这个呢，主要可能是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啊，就是咱们冰箱上面这个门子上这个密封条老化了，密封不严，它就会造成空气进到里面，外面的热空气啊，遇到冰箱里面的冷空气，它会凝结成水珠。这种情况啊，可以用一个手电筒，咱们放到冰箱里。然后把门关上，然后呢，在外面观察有没有漏光的现象。如果有呢，说明密封条已经老化了，咱们只需要把这个密封条换掉就可以。如果是白天不好观察，咱们可以晚上观察。像我这台冰箱，我已经看过了，这个密封条是没问题的，那就可能是第2个原因，就是咱们冰箱里面的这个排水孔堵塞了。咱们看这里呀，就是冰箱的排水孔，咱们可以找一根软硬适中的东西。我这里就用咱们这个电动车上面的这个刹车线的外皮，从这个孔里呀往里面捅，这样慢慢往下捅，这样呢就可以疏通了。但是有的时候啊，我们可能捅到一半捅不动了。这种情况说明里面可能有那个冰给堵住了，咱们啊需要拔掉电源，等待里面的冰它自己融化掉就可以了。可能有人会说了，你这样不会把水引到冰箱外面，那不是弄得屋里到处都是水吧？这个是不可能的哈，因为冰箱呢这跟这个下水管和压缩机是相连的。而压缩机在工作时啊，它会产生热量，直接就把那点水给蒸发掉了，所以啊不会搞到屋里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本期视频呢就到这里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，谢谢各位。